交通工具捉迷藏。黄色 yellow， 马路上很多人每天在同一个地方等的是什么呢？滴滴滴，公共汽车 bus， 滴滴滴，下一站是动物园，下车的乘客请准备，是公共汽车。淡黄色 light yellow， 在海里航行的是什么呢？呜呜，轮船 ship， 呜呜，迎着汽笛出发，是轮船。绿色 green， 拉着货物到处跑的是什么呢？嘟嘟，卡车 truck， 嘟嘟，是大力士搬运工卡车。白色 white， 在空中飞还有2个翅膀的是什么呢？嗖嗖嗖，飞机 airplane， 嗖嗖嗖，快快地飞到很远的地方是飞机。橙色 orange， 在铁轨上跑的是什么呢？哐当哐当，火车 train， 哐当哐当，欢迎乘坐本次列车，祝您旅途愉快，是火车。蓝色 blue， 突突突，头上顶着螺旋桨，咕噜咕噜转的是什么呢？直升飞机 helicopter， 突突突，像蜻蜓一样在天空中盘旋，是直升飞机。红色 red， 双脚使劲蹬，2个轮子不停转的是什么呢？叮铃铃叮铃铃，自行车 bicycle， 连坡道都能骑上去，是自行车。叮铃铃叮铃铃，彩虹色 rainbow color， 飘呀飘飘呀飘，在空中随风飘的是什么呢？热气球 balloon， 飘呀飘飘呀飘，你要飞到哪里去，热气球？